过年餐桌上必备的10道特色家常菜，最后一道11人都喜欢。第一道，你敢相信吗？把大虾插进豆腐中，做出来就是年夜饭餐桌上小朋友们非常爱吃的一道美食佳肴。大虾切去头部，去壳后划上一刀，取出虾线，豆腐改刀切成小块，放入碗中，摆上虾仁，淋上鸡蛋液。鸡蛋和水的比例是1:1，水开上锅蒸12分钟，热油爆香葱花，淋上一圈生抽即可。这样做的虾仁豆腐鲜香嫩滑，肯定是年夜饭餐桌上最先光盘的一道菜。第二道，很多人都没想到，把玉米和莲藕放入锅里蒸一蒸，出锅的瞬间就是一道营养丰富的经典美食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玉米用刀切开，剪刀插入玉米芯，左右转动，分成2半，这样剥玉米既快速又完整。莲藕先切片，然后再剁碎，肉馅里加入莲藕、玉米、胡萝卜、盐、胡椒粉、白糖、生抽、蚝油、葱姜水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麻烦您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抓拌均匀，然后整理出个凹槽，打入一个鸡蛋，水开上锅蒸20分钟，一道软嫩鲜香的玉米莲藕蒸肉饼就做好了。想吃不愿意动手做的，您家谁做饭，你就发给他，让他做给你吃。第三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你要是把西葫芦买回来，就像我这样做，真的特别好吃下饭。首先把西葫芦一切为4，去掉中间的囊，再切成我这样的长条，放入大碗中，撒适量的盐，给它抓拌腌制5分钟，腌出多余的水分，再倒入清水洗去咸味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能不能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我吗？非常感谢。把水分拽干，另起锅，下入5毛肉末炒香，炒出牛油，放蒜末小米辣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1小勺，这个很多饭店都在用的干锅酱，平常在家拿它做个干锅花菜、干锅包菜，味道都很好吃。一起炒出酱香味，倒入西葫芦，大火翻炒个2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西葫芦清脆爽口还下饭，学会了赶紧做起来吧。第4道，我告诉你呀，做干锅包菜用刀切那就是大错，今天用我这个方法做出来比饭店的还好吃。首先把包菜撕成小块，只要叶子，中间的硬梗子留着腌咸菜，然后撒适量的盐，用清水给它浸泡5分钟，这样能快速的泡出里面的虫卵和杂质。锅中油热，下入五花肉，给它煸炒出牛油，再放蒜末和干辣椒，调味非常的简单，只需要2小勺这个很多饭店大厨都在用的干锅酱，用它做干锅花菜、干锅肥肠，味道都很好吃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用放了。开大火翻炒个2分钟熟透了，然后再放点大蒜叶，继续翻拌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干锅包菜香辣好吃又下饭，学会了全家都夸你是大厨。第5道，以后你要是想吃酸辣白菜了，你就按照我这个方法，清脆爽口又下饭，可比大鱼大肉好吃多了。首先把王嫂家的白菜先对半切开，再切成2米左右的细条。锅中油热，放入蒜末干辣椒，小火炒香，再放入大白菜。炒青菜一定要记得开大火炒，把白菜翻炒到断生，调味加盐，少许白糖，半勺生抽，半勺香醋，一点点蚝油，继续开大火翻炒均匀，最后撒上葱段即可出锅。是不是很简单？酸辣过瘾，特别好吃，喜欢你也赶紧做起来吧。第6道，家里来客人，餐桌上都少不了这道蒜蓉虾，好吃到舔手指。锅中油热，下蒜蓉小米辣，炒出香味，倒入大虾，翻炒至变色，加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，翻炒均匀，加葱段。这样做的大虾蒜香浓郁，学会了，全家人都夸你是大厨。第7道，很多人都喜欢吃干锅花菜，可是在家就是做不出饭店的味道。今天这个方法既简单又好吃，准备1颗捡来的花菜，用我的手给它掰成小朵，放1勺盐，倒入适量清水，这样能很好的洗出里面的杂质，洗净控干水分。油热倒入花菜，炒出水汽，炒至7成熟盛出备用。再放入2块钱的五花肉，把它的油脂煸出来，放葱姜蒜小米辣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2勺这个很多酒店都在用的干锅酱，用它做干锅大虾、干锅土豆都很好吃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用放了，炒出香味，倒入花菜，翻炒均匀，最后放入1把青蒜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干锅花菜真的是太香太下饭了，喜欢你也做起来吧。第8道，把土豆下锅煎一煎，就这1盘干锅土豆片，饭店1份卖您68，自己做1锅连6块8都不到。做法也非常简单，先把土豆切成厚点的薄片，下锅煎至2面金黄，10片五花肉下锅煸炒出牛油，下姜蒜干辣椒，关键就是来2勺这个很多饭店大厨都在用的干锅酱，有辣的和不辣的，
不添加防腐剂的，吃的也放心。平时用它做各种干锅菜和麻辣香锅都很好吃。炒香后放入土豆片，配上洋葱和蒜苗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。是不是很简单？干香入味，非常的好吃下饭。学会了你也赶紧安排做起来吧。第9道，以后在家做干锅鸡，千万不要焯水和油炸，那样既浪费又麻烦。下次你就像我这样做，香辣过瘾，比饭店的还好吃。首先油热爆香姜片，倒入一只剁好的鸡，这样新鲜的鸡肉是不要焯水的，直接下锅炒，煸炒至金黄色。喜欢吃麻辣的可以放点花椒和干辣椒，料酒去香增腥。调味只需要2小勺这个干锅酱，它可是酒店大厨调配好的，用它做各种干锅系列菜都非常好吃。关键是不添加防腐剂，老人孩子吃得更放心。炒香倒入少许的啤酒，后盖焖几分钟，最后放上大蒜和洋葱，青红小米辣，干香入味，麻辣过瘾。你也收藏做给家人尝尝吧。第10道，很多人在家做回锅肉，直接就下锅，难怪又柴又腥不好吃。今天分享这个做法，香辣好吃又下饭。新鲜的五花肉冷水下锅，加姜葱、料酒去腥，煮到筷子能轻松扎进即可捞出，放凉后再切成厚厚的薄片。准备一个鸡蛋搅匀打散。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简单的家常菜，您就给个小红心支持鼓励一下我吧，非常感谢。油热放五花肉，开小火煸炒出油脂，多余的油留的炒个青菜，然后放姜蒜小米椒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一勺这个很多饭店大厨都在用的干锅酱，用它做干锅包菜、干锅虾都非常好吃。其他的任何调料都不用再放，炒出香味后再放一把蒜苗，开大火翻炒均匀即可。这样做的回锅肉是不是很简单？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